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闲观》啊。有时候云雾缭绕那样的一个情形啊，好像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的那样的一个状况让我们有那种意境可以产生出来。像这样子你如果想看到了想象中看到的就是哇一片非常亮丽然后森林看得非常清楚的一个状况，跟这个湖光山色做一个呼应的情形，似乎我们如果把云雾再加上去，你的磁场，我们的感受的磁场好像就不一样。我们感受得到那样的一个神秘中缥缈中，更能找出似乎背后大自然界那个神秘的力量，以及大自然界对我们的一个启发，有它另外一层的含义在。所以有时候很清楚的看到也很重要，有时候看得不是很清楚，发挥一点想象力也是很重要。未必是湖光山色，人生也是这样子有必要什么事情看得那么清楚吗？稍微含糊一点这个对人这个可疑之处不疑胡适讲的，对事一个这个不可疑之的地方，你要发挥它这个似乎要去质疑的一个地方，但是对人可疑之处你就不疑这个人生中我们也要用心去学习的一个事情这个很茂盛的一个森林其实我们在人体里面也是很茂盛，细胞排列非常紧密我们才能够保护好我们的一个组织好。那这个显然有层层的一个细胞在这个地方保护，那这底下有它各种功能不同的细胞在这个地方来担任它的一个作用。然后请大家也注意到它这个表面似乎还有什么东西长什么东西在这个细胞的一个表面？您猜一下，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组织可能是有这样的特殊的一个结构。我们的一个人体结构绝对不会莫名其妙，它一定背后有它的一个道理在。有它的一个道理，而且互相搭配组合，就能成就出一个最坚强、最完美的那样的一个智慧型的一个建筑产生出来。好，这个非常茂盛非常这个惊人的那样的一个数字这是时序是1910年，马勒第8号交响乐交响曲，他要演奏的时候，总共有800多位的唱歌的歌唱者。大概180位左右的乐手、演奏者，他加起来近1000人来演奏第8号马勒的第8号交响曲实在是惊人的。在那个时代，现在几乎是不可能现在看到这样的一个场景，已经让人家很感动了。现代的一个乐团，交响乐团，大概你超过70个人，已经是一个规模编制蛮齐全的一个现代的交响乐团，70个人大概已经够。但是它这个各种乐器之间彼此的一个融通彼此之间的配合，都是让人家很感动。但是有时候就会把某一个乐器独立出来，让它跟乐团做一个呼应。譬如说像钢琴协奏曲，钢琴协奏曲的意思就是钢琴它是主奏，乐团跟它之间有很多的一个互动会产生出来。这个也是音乐让人家可以发挥的一个，即使是它的互动过程中的感动，我们也感受很深刻。我们举个例子给大家听一下，葛利格，挪威的这个作曲家，他的钢琴协奏曲，他唯一的钢琴协奏曲，他一开始他大部分的协奏曲一开始都是乐团大家先奏一点序曲出来，然后再引出这个钢琴的主轴出来。他的一开始是这样子。不能忽略掉它的存在，一开始就把钢琴那个力道让大家感受得非常强烈绝对没有冗长的这个序奏，单刀直入让你了解。那是不是就这样钢琴就一直扮演这样角色？也未必。它的第一主题先是木管乐器他们吹奏出来的那个带一点民俗风味的。心似乎也跟着这样子好像非常的轻松，然后摇曳生姿的
那份的一个舞姿啊互动，可以感受得非常深刻。透过这样子约略有点民俗色彩的音乐，同样的曲调，让它变成钢琴。意境似乎又有一点不太相同，所以你看看作曲家好像魔术师一样啊，这同样的东西，它的意境可能产生出来的感受啊，让你有一个很强烈的对比，同时它又有很强的呼应啊。第二主题同样是管弦乐，大提琴先开始。那种沉淀，大提琴给人家那种心能够定下来的一个安定的感觉，非常强烈。好，那它同样再变成钢琴，跟刚刚好像味道又有一点不太相同啊。从那个宁静中又多了一点灵动的钢琴的那样的一个风味出来啊，所以也是非常佩服格里格这个作曲家，他写这首钢琴协奏曲的时候才24岁啊，让人家非常感动。所以那种一出场就要让大家这个好像是惊动武林那样的一个感觉的出场啊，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个起手式啊，非常重要。可是啊，有时候声音太大也是会造成困扰。一个女生，一个男生啊，40几岁的一个男生，就是因为打呼的一个声音啊，甚至于产生呼吸睡眠中止症候群的一个影响，造成他白天比较没有精神，那晚上又是呼声、这个鼾声非常雷动的一个状况之下，家人也受不了的一个情形啊，带到医院里面来看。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尤其是在睡觉的时候，白天怎么不会呢？因为我们睡觉躺平的结果，这些组织再加上我们现在又比较胖的一个关系啊，这些软腭啊等等，舌头后根的这个地方啊，都会比较重，然后会压到我们的呼吸道的通道。所以正常的时候，呼吸道这里应该是很通畅的，这里就有问题啊。那他的问题也不只是这个问题啊，光入口的一个地方啊，我们从他的一个鼻腔那个进去看的时候，就会发觉这个不太对。所以我们从鼻子进去，再靠近外侧这个地方有鼻甲，中间这个地方有我们的鼻中隔，它的鼻甲跟鼻中隔也都有问题啊。我们这个鼻中隔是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中间呢，它分成两边，它如果偏一边的时候，大家可想而知，这一边的空间，这一边呼吸道要经过空间就受到影响，所以它的鼻中隔就是有弯曲的一个状况。所以耳鼻喉科的医师一看就知道，它鼻中隔第一个弯曲，第二个它的鼻甲，这是我们的鼻甲，它的一个下鼻甲可以看得到非常明显的比较肥大的一个状况，所以这就让这个通道更加的不容易通畅。那晚上的时候，这些情形就会加重，而产生出这些症状出来，所以必须要开刀。现在开刀也进步很多，不是说整个切除掉，而是有一部分把它切除掉以后，甚至于它的黏膜再给它修复起来，所以影响比较小。然后鼻中隔再给它恢复的一个状况，这样来避免我们的这个呼吸道受到一些因为年龄的关系，因为呼吸道这个本身的一个位置的一个改变，使得它的一个流通产生出问题出来。好，那一开始请教大家，这是什么样的组织？其实这是纤毛，这是纤毛。它纤毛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如果有呼吸有进去什么样的一个东西的时候，它会把它抓住，因为上面有黏液，然后把它推送，我们咳嗽就会咳出来。所以痰就是这样产生出来，这是我们的呼吸道啊，在我们的气管这个地方都有非常这个优美的这些组织结合在一起啊。同时，我们的免疫细胞也会在底下防御可能入侵的病毒细菌啊。所以要善待我们自己的身体啊，就是要从好的饮食素食开始吧。感谢收看。